总书记非常和蔼地走过来，特别特别的随和，在整个的芯片领域，我们呢应国家所需，在某一个细分领域逐步的从落后到和国际持平，到有一部分的领先。一看这么多装备都在用啊，是不是都自主可控了？我说是，是不是都100%国产化了？我说是。 我一个总经理汇报了啊，下面呢，我们继续加大创新，让我们的产品真正的走向世界。通过我们的自主创新呢，基本上把这个国内的化合物半导体供应线呢，做到了跟国际然后接轨，建立起了跟国际相对应的供应平台。我们的产品呢，在国内呢覆盖面也比较广。见到总书记非常的激动。 我们在这个平台的岗位上，从来没想过总书记会到我们这个岗位上来。我主要是在这个厂房里做这个去胶工艺的一个工程师，所里给提供的这个科研环境特别好，是国内数一数二的工艺平台。总书记在我们工艺车间里面对国产化的设备都给予了肯定，这对我们是一个非常大的鼓舞。我们一线的工程师集体来做一些工艺实验。 来攻克一些工艺上的难题，做出来的这些器件呢，都应用在国民经济上面，就感觉特别的有自豪感。作为基层的党支部，我们充分发挥党支部的战斗堡垒作用，同时发挥党员的先锋模范作用，把我们的科研创新、科研生产逐步走向更高的技术水平。